廣州市文化館舉辦《茶和天下興·海上絲路茶文化展》，通過展示、體驗等多種方式，展現中國茶文化傳承發展的新成果。李子日報道。碎茶、碾茶、羅茶、激忽，最后放入盏托，一盏宋代点茶就做好了。在绿茶展馆，点茶技艺非遗传承人现场示范点茶。点茶的出现令烹茶的过程富有观赏性，但点茶不单止是为了好看，更重要的是要令茶变得好饮，而茶汤上面的泡沫就决定了这一杯茶的好坏了。那色就是纯白为上，青白次之，灰白更为次。那还有就是丰盈细腻，就是这个墨薄呢它要厚，那这种状态呢就特别的绵柔，它就很顺滑，就好喝啊。不同时期中国茶的饮用方式都有所不同，唐代的煎茶法、宋代的点茶法，而最终演变出来的平衡砌茶法则是从清代开始流传至今。我们双手泡茶的话呢，我们的身体会挺拔，这达到了一个平衡，所以平衡它能让茶香入水，让口感更加香甜饱满，这个就是一个平衡沏茶法的一个重要，它分为十个步骤来完成我们这个沏茶技艺。请喝茶，小心烫。中国茶文化博大精深，咁其实喺礼仪上面咧都好有讲究噶。咁比如话晚辈向自己奉茶嘅话咧，可以用一指叩谢；而同辈嘅话咧，可以用两指叩谢；长辈嘅话咧，就要用跪叩嘅方式同对方表示感谢。起源于中国，茶叶通过海上丝绸之路嘅传播，远销世界各地。茶文发展仲还原咗一口通商时期广州茶叶对外贸易嘅多种场景，令游客回顾海上丝绸之路茶叶贸易嘅繁荣。市民游客可以通过广州市文化馆嘅公众号预约参观。广州电视记者李子日报道。